好，那这边的话呢，就是我们的 input 的时候，这个东西是 1分4，那 input 的时候就是你给它进去一个，它可以4个出去。好，那这边会有那个电源线，电源线的话就是这个，然后坏的时候不要送修，等一下给你看价钱，因为这个数量跟我都回家嘛，这些全部都是价钱都给你看，100多块，100，我看去。 从那从此之后就没有，录音都没有。好的，你的讯号来源，依我的话，因为我很单纯，我就是我的 BTS 出去之后呢，然后呢接到这个孔来，插上电源，现在我这二就是荧幕跟弹墙。 那事实上我很希望就是我接那两台，借给大家看。那借完借给大家看之后呢，你就会发现说，哦，原来我这样做的时候它可以出去了，但缺点是这两台它是720 P， 已经很老化了。那我的可以输出4 K， 假设是4 K 的时候呢，它其实它没有跟不上，对，它变成，但是大家知道，变成我们有技能、有知识，只缺一。 准备好了这一块，这是这一块。那这是那个三选一的时候呢，哎，我调过一套。三选一的时候，它一样。我当时在买的时候，我坚持它一定要有那个另外的那个 power cord， 哎，但是这个可能要自己那个 USB 的头啊。那 USB 头接上去之后呢，它就可以三选一，一二三啊，阿元的笔电。 按下按键或者按下这边按键，它就可以帮你选择这个东西。我看价钱，它其实是它功能很多啦，但是它价钱，因为它价钱。不用了，你讲100多我们就信了。我们没不是，因为是给刚好给大家看这个。 这个好，我买了这些东西。好，那那个一条是我家算是示范用的，那是 RJ 是我买10个就是送给大家的，这一个多少钱？3块钱。好，这东西为什么要用到？因为我们啊，因为我自己都推荐的，好，教室的那个我们现在都很短，所以呢，我就会给大家这个东西，来来有来有讲。 3块钱，学校的费用，感谢学校，感谢开恩的啊，来刘老师。对，然后你就接一个延长线出去。所以你看怎么？所以你这种上课在带。对，对。这网路线的时候变成像我当时在接这个的时候，上次像我是搬到后面去录学生做实验，录我自己做实验啊，我怎么可能里面拉一条线，中间半岛怎么办？ 啊，所以现在有限流，就是10G，我怎么用？我不要干坏事，你不能管我。那更多一点啊。我不知道，我会填啊，但是有，但是他们是说填到11月8号。原来为什么我就不知道就不填。都一样，我只是刚好那个凑个数量啊。那现在给大家是这个摸摸头。 很好用，等一下。就是说，也许数量大家不一定拿得很多，但是你知道这个概念，一个。来来，这个很重要，很便宜，但是你会卡死的时候，来第一个哈，以我长辈家哈，我买了那个40寸的。 4K 电视给我长，就是你要切换的时候呢，你必须拿后面去，很简单，就有一条短线已经长。
这个地方。假设哈，假设啊，延一下，它就是延长的，好，对，那出来的，哎，了解一下，好，那出来后从街道这边去，小东西，那多少钱？你看吗？还是公费啊？我之前是大家，后来发现干嘛这样子呢？我的，然后就直接这样更省，而且，对对，反正我核销都是这样。变成他母母头的时候呢，他好像地方是像我们刚才讲的这个情况，他就从那边接出来，所以他原来的那条就不要动它。好用，就不要动它。好像哎，那个要是往脸上吃饭了。好，哎，我就把它拆掉。没问题。那这个是我买过，因为我都会尝试便宜又买过的，没有买过没有。CP 感对，但是我都。那这边的话，而且它是二 K、四 K。所以变成我在买的时候，现在我自己的家里屏幕跟办公室屏幕，不然那个真的老化有差，效率会更高。那这个它在那边一头伸出来，就像延长线一样，你可以这样转接头，再转再转一条线，再延长出去。就希望这四个都有的时候，你就会实做一次，然后大家带笔电来试，好不好？好 ，OK， 就这样子，来，谢谢。来，不用说，你就这样放着就好。我们得，我们得。好，那再来那个，好，我们快速介绍到这边，对不对？那我们，哎，我下班，剩没多少时间，我动作快一点了。好，那这边的话就是说，那个这边可以这样子做，故意有这些东西可以让大家看得。原来，来源我可以单一来源，我也可以一分四，或者你可以买一分五、一分六都 OK， 一分十也价格比较高。一分六是普通教学头脑，一分十。对，那但是。但也许的。我问你教授也不见得会这样子，而是我很。又希望，然后有一点那种教学的一些东西出来，就会让大家看到有这些东西啊。好了，那这样的话，我们先来快速认识一下那个单向投影的孔。单向投影很慢，我们告诉你大家这边怎么接，这边怎么接。来，你可以看画面，可以看投影画面，也可以看那个微博来看也 OK。最讨厌就是我这样稍微动到它。对对。你们也会这样子吗？那就看你今天是你的接触。对，那我就怀疑是我这边的问题，还是哪里的问题？啊，这个我就没有延长线，延长线其实要看运气，有些时候会很好看到。好，来，那这个画这边的话。然后画面看到这边，这边是我的 HDMI 线投影出去，刚好是你们看到的位置。这个画面呢，这里有一支很久很久的，现在我几乎没有看过什么设备有。这边是最传统的，这边是那个公司或者员工用到，啊，这就是我们一般的那个 VGA 的卡，这是那个 AV 端子 ，AV 端子现在很少在用了，那几乎都淘汰新买的这几年里面 AV 端子啊。好嘞，那我现在过来的时候呢，我就是这条讯号线从一分四分出来的，一分四分出来了。那我们看到这边的 HDMI 线没有，完全没有。那所以，
度还是一回事啊。好，那因为就是未来的话，我们其实我很希望就是我们就是。但是你要消过万吗？